何氏的出路不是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吗？世子妃，莫非在捉弄我们母女吗？袁家子，你好好想想，我这招可是认真的。远姬，莫要听他胡言乱语，这可要掉脑袋的。世子妃，您快请回。请回。袁家子，我说的都是认真的，你好好想想。你转得我头都快晕了。也不知道袁家子到底考了几品。放榜了！放榜啦！放榜了，几品？1品。真的？这下袁家子总算是扬眉吐气了，当了女博士，以后入朝为官。我得好好给袁家子设计一顶三冠。他现在人在何处？已入东宫，正要册封呢。颍川忠义郎何氏五房次子何源，堪定本次恩科榜首，可入太学，封博士名，定品上1品。颍川何氏五房次子何源拜首。平身。谢殿下。且慢！敢问殿下，为何钦点何源为春考1甲博士？殿下可是为论河道兼修之难与解法这一题？太傅所言正是，这道题。天下考生兼引先帝文熙月考中兼修河道之法，以木桩与柳条兼顾河堤，但何源却提出竹笼卵石之法。何源，你来说。竹笼卵石，以竹编笼，装满卵石，沉于河道之内。竹笼的韧性和卵石的重量，既能稳固河岸，又可以适应水流的冲击，此乃以柔克刚之法。不问你，你一个世家子，怎会知解法？回殿下，是有一位罪人教授于我。罪人？何源今日也把他带来了，他叫柳昭林。罪人柳昭林，参见齐王。柳昭林，你不是已经死了吗？太傅本想让罪人死在大理寺，是萧世子救了我。我与太傅在书局相识，太傅说你想出头就得先学会低头。我只要替他伪造晋安王府的账目，构陷王府勾结外敌，他便会给我一个入仕的机会。罪人低头了，我欺骗了晋安王府从前的世子妃，从他的手上骗取了萧氏私信，在太傅安排的上河坊3巷，整整写了3个月，伪造出了一首足以以假乱真的字。可是后来，晋安王府案发，他便要杀人灭口。而这竹笼卵石是我在太傅的书房中看到的，10几年来，他一直在研究此法。晋安王府的罪状，的确是我指使柳昭林等人伪造，而老夫的确一直在钻研竹笼卵石。但你们可知道竹笼卵石之法的由来？
当年安禄二世正是用烛龙卵石来兼修河道，而此法当年却被构陷。安禄蓄意破坏河道，勾结北秦，罪以叛国之名，以至于20几年来无人用过此法。若殿下承认这烛龙卵石之法，岂不是证明文熙帝是错的，而安禄二世乃冤案？大哥，烛龙卵石的模型。萧无业，你早知我与大哥研究此法。一切都准备好了。萧无业，难道你今日要为安禄二世翻案？这样一来，恐怕文熙帝后的身后之名就保不住了。太傅如何，过去如何，我不在乎。我在乎的是河道如何兼修，如何才能让天下百姓不再受水患之苦，尽快打通北境粮道。若他是对的，就不该被埋没。谢家云，你可愿帮我一把？安禄叛国乃铁案，而这烛龙卵石之法，20几年无人用过，那该如何证明此法的真假对错呢？那就请今日在东宫内，让河源有一个证明的机会。臣逍遥参见殿下。罪臣逍遥参见殿下。自从河道塌方，臣夜夜不眠，幸得柳先生所授，在世子妃帮助下，至此烛龙卵石，还请殿下恩准一试。准。谢殿下。祖庄，注水。这笼中卵石，需选7分棱角，3分圆润者，自下而上呈漩涡状垒起。这第3枚便是关键。若是选用全圆者，水势便如溃军散野。成了，你们看，水流变慢了，房子没有倒。不知今日此情此景，可解太傅心结。殿下，今日若不教当年文帝之错，想必还会有更多百姓受水患之苦。今日，还请殿下明示。当年文帝为夺世家之权，借修渠一案构陷安禄二世通敌北秦，令大业陷入万劫不复的内乱。北秦趁机南下，践踏上京。此悲剧，正是文帝一手铸成，更是世家与寒门相争之祸。若不弃世家与寒门之分，不为安禄二世平反，上京悲剧必定重演。文熙帝后亦非神明。而天下不该只有世家与寒门之分，天下更不可系于一人之身。而你们心中那个犹如神主的文熙太子，其实他早已死在了南下健康途中。
传古守狱，为安陆二世昭雪。凡有被诬之罪，一概洗除，收其遗孤，准其归籍，送入太学教养。同旨，削去逍遥一切官职，伐去岭南，解决粮道水患之难。臣鞠躬尽瘁，愿为大业嗣而后已。心愿已了，臣愿不罪。不罪，即不加罪。望太傅告老还乡，重开学院，潜心学问，永不论政事。臣领旨。柳昭林与上河坊3项学子伪造字迹账簿，构陷靖安王府。念其起因，乃士庶不公，泥涂之法，广开一面，流徙800里。罪人领旨。殿下，士庶不公，乃大业之痼疾，还请殿下把本色员设春考为常制，以正公平。准。阿紫真是一鸣惊人，一下子就能考到榜首。我以为我这辈子最紧张的会是嫁入靖安王府的那一日，可没想到今天居然比那日还要忐忑。可我从未像今日这般明白自己到底想要做什么。就是我有些担心阿紫的身份。你说阿茂若是在，摇摇都绿了。齐王比我更期待这次春考的结果，他既然没有揭穿我，日后就更不会。只有手握我的软肋，他才会更放心的用我。能嫁入萧家，与你们成为亲人，相互倚仗，是我之福。亦是天高海阔，祝君万事遂心，得偿所愿。世人皆不过为这面而活，爱恨难断，如风沙雨过，乱箭是非终究不可说，此生在世间皆为因果。我是情若不必再执着，心为枷锁无念便挣脱，又可须说破。正如你说，这殿下明知北秦要挑拨君臣关系，还铁了心的要借题发挥，夺走靖安王府的兵权。那他之前竟然是假意跟巫医。现下我已经不知道他到底是真是假，最重要的呢，就是让人先找到萧巫医，千万让他不要回到健康，落入圈套了。你说的对，君子论迹不论心，更何况是帝王。恐怕眼下只有我能为萧家说上一句话了。明日我就上表。不行，阿紫，你这样会得罪齐王的。为臣尽忠，并非愚忠。如果此案真的疑点重重，那我就有上表的责任。今天晚上先住在这儿。队长，是阿大带着禁军来搜人了，快到了！阿紫，少府印信借我用一下。好。
人跑了，抢了我少府印信跑的。何源，你并非御史，上谏非你之责。殿下难道忘了北伐之志了吗？放肆！莫忘你是何人之路。臣心不二，为天下见。萧氏执掌北府多年，战功赫赫，于国有功，还望殿下细查太傅之案，莫让北秦挑唆，离间了殿下与北府军心，误了北伐之战。巧言令色，罪加一等。30大板就在殿上打。诺，来人！当年上京沦陷，有多少大业子民沦为北秦奴隶，过着猪狗不如的日子。20多年战乱不休，如今不搜捕靖安王，并非为了太傅之死，而是要拿罪臣之头为北伐锦旗。你们是否怀疑姑的身份？姑都不在意了，因为姑要做的是让天下人都看到姑的决心。殿下，锦衣使送来密报。念，在春考榜首面前，大声的念。诺。请接10里烽烟急报，北府黑旗一队星夜兼程，直趋健康，其势甚急。据玄水已布作20里，渡水在即，望速备防，勿使有失。听见了吗？萧无一调兵回来了。北府改制后，无中书旨意。各地守兵不可擅离驻地，这是萧无一自己定下的军规，他却自己犯。你还要再替他求情吗？拿着这封密报，自己好好的看。还是没找到谢家峪的藏身之处吗？阿大将军已经率领禁军搜查了整座健康城，没有发现世子妃的踪迹。这2年推行北府改制，禁军也已脱胎换骨，能将健康城控制得如铁桶一般。可谢家峪竟还能从眼皮子底下消失，这说明谢家峪也好，萧无一也罢，健康城中肯定还有姑不知道的退路。这说明这健康城依旧不在姑的掌握之中。一城如此，一国何如？萧无一已回健康了是吧？是的。让景兰看好西月楼，看好妙手。诺。慢点儿。西月楼。怎么少了一家？这叫百鬼灯，有特殊的含义呢。什么含义？难不成还有警示之意？对啊，是有警示之意。接着喝，今夜不醉不归，怎么归？走。
萧无一奸诈狡猾，就算是回来了，也断不会来我这里自投罗网。这就进了大理寺里面了。进个大理寺算不得什么。王爷、王妃还有逍遥，他们都在里面。瑶瑶，该回家了。你猜到我会来此？我还猜到你会拿萧无一声东击西，怎么，不怕我抓了他吗？你抓不住他的。是，我是没抓住他，还让他跑了。不过，我也猜到你会趁此来劫狱。快走！走，刘姑姑。萧无一，你来干什么？我不来你就跑不了了。萧无一，你放了殿下！萧无一，难道这就是你所谓的一心只为天下吗？林茂，明明是你欺人太甚，你明知我阿父乃是被北齐人所害，却依然要借题发挥，趁机夺取北府兵权，诛灭靖安王府，你还讲不讲道理？这健康何时是个讲道理的地方了？你们刚才经过的暗道，还有那藏匿人群之中的高手，难道就是你们日后拿来跟孤讲道理的吗？萧无一，明日便是行刑之日，纵然你逃得过，他们仨也绝对逃不了。李茂，我对你已仁至义尽，再见面便不再留情。殿下，不必追了，有靖安王府的人在手，他势必会自投罗网。母亲，你怎么被人打屁股了？你犯什么错了吗？人长大了，不光做错事情会被打屁股，做对了事情也一样会被打屁股。啊，这么倒霉啊！那我还是别长大了。母亲，外头的瘟疫怎么样了？我阿娘和世子爹爹他们还好吗？阿娘留给我的功课我都学完了，他还没来接我，我有点想他。外面有瘟疫？阿婵姐姐告诉我，祖父和祖母都染了病，我们得躲进皇宫里才安全。他们现在病好了吗？瘟疫哪有这么快就结束的？萧公子，请安心在宫中住着，明日你的世子爹爹就能入宫来陪你了。我阿娘呢？你阿娘是大夫呀，外头病人这么多，你阿娘得帮他们瞧病，是不是？萧公子，好好照顾你母亲，相信不久就能一家团圆。这是殿下专门为你做的糖饵。你就是这么哄他的？殿下说了，大人的事，孩子不必知道。你方才说，世子明日入宫，是何意？听闻世子已经入城，殿下担心世子在外染了病，准备明日请他们入宫看望老王爷、王妃。逍遥是不是也病了？病得也快死了吗？何大人，您走到如今不易，殿下给了你立身之地，你可不要再为了不相干的人，辜负了殿下好意。仔细伺候着，
莫让何大人和萧公子接触了外人，染了病。诺。法场都准备好了。好，那明日就让世人都看看萧无一是怎样的一个忠臣。